啊，大家，我们看一下这个"见"字，这一类似的字呢，今天我们写了，基本上都这一类似啊。上面你看，下面和刚才我们看到的那个字特别接近。所以我们要看到，当看到一个方的以后呢，我们再去处理就好处理了。那个，另外一个就是要注意。啊，笔画那个多的字呢，适当的写的细一点，不然的话，里面的空间不好摆布。顿笔，立起来。好，注意上下比例关系。